台湾灯会在台北盛大来展开，那么各个展区也出现了不少有趣又搞怪的创意花灯，其中市府广场就有人发现了这个西游记花灯，但是由于呢兔子泡在火锅里面的设计被认为好像是在煮兔兔，因此引起热烈讨论，不实际到场来查看似乎也考量到民众观感，现在相关单位已经把兔子给移除了。好，此外也要带您来看到这一回还有哪些有别于传统设计的新潮花灯。孙悟空、猪八戒、西游记角色变成花灯，模样生动又有趣。不过仔细看看，唐三藏怎么在哭哭？鸳鸯锅上原本有一只小兔兔，不过啊，现在却不见兔兔的踪影。难道是兔兔得救了吗？台湾灯会市府广场这盏西游记花灯引起讨论，因为原本鸳鸯锅上有只小兔子，被网友笑说好像是在煮兔兔，相关单位赶紧解释是在泡汤，但经过考量后已经把兔子移除。在煮啊，那个就下面有火啦，在被煮啊，这又像地狱的造景，应该是泡汤吧。 OK 啊，其实还好。玉兔搭配嫦娥，心事重重的写实神韵，怪美中带点反差萌。接着来到市府大厅，一颗颗浑圆 Q 弹的巨大兔宝宝，软乎乎挤在一块，超可爱。兔兔餐包花灯同样是灯会亮点。银色八角巨无霸怪兽漂浮降落在屋顶上，东西商圈巷弄也有搞怪风花灯，吸引民众拍照打卡。我觉得它很酷。比较跟上时代的感觉，让一些新人、让年轻人来看这些，就蛮有科技感的，就是有未来的感觉。台湾灯会颠覆传统印象和记忆，四大展区都有亮点。另外像是受刑人李宗瑞和狱友的作品，今年也再度获奖，刚好8号、9号两天，北台湾降雨趋缓，把握好转的天气赏灯去。记者叶志雄台北采访报道。